今天带了一个2米的人字梯，可以变成直梯4米的。用户外机的安装位置4米梯子远远不够，用户又给我提供了一个5米的竹节梯，所以说也能站上去，但是还是不够高，而且特别不安全。于是我选择吊装，用狗骨头穿到墙孔里面，把主绳挂在狗骨头上面，副绳挂止坠器挂在防护窗上面。农村的这种防护窗是实心钢筋的，一般的防护窗空心的我不敢挂，但是这一种是钢筋实心的护窗，挂上应该没问题。而且副绳不受力，只是一个备份系统，只要狗骨头钢丝不会断，副绳就不受力。接下来看我如何把这台空调轻松地安装上。